我们现在介绍这道菜为蒸五花肉。首先，包装打开来，里面有腌好的五花肉，把五花肉倒入盘中，移至锅内，用大火蒸15至20分钟，把五花肉蒸熟即可。现在时间到，我们打开锅盖检查肉有没有熟。如果肉已经熟了，把肉取出。我们蒸五花肉完成。